再让我们掌声有请警卫先生、朱丽叶小姐，还有我们的贝倩妮小姐。没错 ，OK Star， 我觉得外国人唱中国歌那才叫噱头。哎，其实我们今天来到现场的外国人，这个外国人真的是不得了，就是了不得。好，掌声请出我们今天的 OK Star。本期的 OK Star 是来自尼日尔的阿巴西。是龙的抓人。阿巴西来了，阿巴，你好，你好，欢迎阿巴西。其实阿巴西已经不止一次来到 OK 新天地做客了，对不对？对。哎，今天是作为 OK Star 来挑战一下我们自己，自我挑战。你刚才唱完一首歌，你自己觉得今天表现如何？是啊。可以吧？还可以啊！哎呀，能继续打，再继续啊！外国人客气大没客气啊！曾经阿巴西在外国人唱中国歌比赛当中获得大奖，而且是全国性的比赛。是一首什么歌获奖的？是《一盆抓书》。那你现在再给我们哼两句好不好？哼个两三句，来，掌声鼓励一下。亲爱的爸爸妈妈，你们好吗？好的。现在工作很忙吧？一般吧。身体好吧？老了。我现在上海挺好的。那就好。爸爸妈妈不要太牵挂。不挂。虽然我很小，写信，其实我很想家。好。我很想你呀。哎呀，作为父母，两个人很高兴啊。阿巴西，你知道你到现场的任务是什么吗？对，不是让你唱歌跳舞这么简单，很严峻的考验。就是找一个对象吧。找一个对象？哎呦，难道他真的是来找对象的吗？那就没准了。我们有请我们今天的 OK 宝贝来点击大屏幕。如果阿巴西是在80分以下，他将获得由上海夺彩公司提供的夺彩天然彩棉内衣一套。如果你的分数在80分以上，你将获得上海上市综艺广告公司提供的数码望远镜一个。好的，那我们先要把它整固一下了啊，对不对？对对，把它马上送入我们的魔鬼训练营。现在让我们进入为 OK Star 夺身定做的魔鬼训练营。为了让阿巴西可以出色的完成 OK 特别任务，我们来到了魔技课魔术主题吧。好，我是本期的魔鬼训练师阿杰，这一期的 OK Star 阿巴西就落在了我的手上，看我怎么收拾他。咦，这个魔星阿杰长得倒酷似大卫科波菲尔，哈哈，告诉你吧，阿杰可是魔术界的高人，人称上海的科波菲尔。那么阿巴西有了大师的相助，是否能会事倍功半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吧。阿巴西，说是你现在经过魔鬼训练营以后，你的魔术技巧越来越好了，对不对？嗯，对啊。真的？那你今天变什么魔术？扑克牌。扑克牌。我现在邀请一个美女。掌声有请朱丽叶来。为 OK 新天地再一次掉下两层热泪。这两张扑克牌，要找这里的对象。要找朋友，还是找对象？对象，对，我现在在数，一，你可以叫停，三，然后你叫我停，好，可以，四，五，六，七，八，停，放在这，放在上面，好吧，好的，好的，啊，明白了，这是我看到的话最多的一次魔术，好，要营造一点气氛，再来，我再数，再数对吧？
一二不行，我后来大一点学号是44。四五六，好了，一个六，一个九，好的，好不好？好，放在这儿，这说明四号扑克牌，四号扑克牌，十号扑克牌，对，要找对象。这个四和十翻过来嘛，大家都清楚的嘛。是。好，把这个打开。打开。等。哎呀！你再打开那个。哦，也是。是啊。看来有了美女的陪伴，阿巴西和 OK Star 的距离立即缩短了。注意哦，小试牛刀之后，阿巴西要大展拳脚了。我们现在再变大一点，对不对？我这儿，有三张大的扑克牌，一个皇后，一个皇帝，还有另外一个皇帝，对吧？我把这三张扑克牌放在这儿，好，然后让大家来猜哪个是皇后，好吧？好，好的，好，那我们开始，好。大家猜一猜，皇后在哪里？丹丹，最右边。最右边，对吧？我知道了，是最左边那个。对。啊，那就是当中了。抓阄了。阿巴西表演完了，有请我们现场的各位现场的朋友们来摁键上去，八十。再上去九十，九十，现在八十五，九十，再有上去，最后结果95分，哦，谢谢，来恭喜一下，今天的 OK Star 就是阿巴西。交点时间，领着孩子当回家刚好，带上笑容，带上志愿，陪同爱人常回家刚好，妈妈准备了一些唠叨，爸爸张罗了一桌好饭，生活的烦恼跟妈妈说说，工作的事情先爸爸谈谈，赶回家看看，回家看看，拿爸爸妈妈刷刷筷子洗洗碗，老人不住阿女为家做多大贡献啊，一辈子不容易就住个团团圆圆，想回家看看，回家看看，哪怕给爸爸吹吹后背不落肩，老人不住阿女为家做多大贡献啊，一辈子总早起就变个平平安安。想回
家看看，回家看看，拿爸爸妈妈刷刷筷子洗洗碗，老了不住啊，你为家做多大贡献呐、啊？一辈子不容易，就住个团团圆圆。想回家看看，回家看看，哪怕给爸爸捶捶后背揉揉肩。老了不住啊，你为家做多大贡献呐、啊？一辈子总操心，就应该平平安安。创意先锋 F3 队广告创意挑战 OK 牛奶亲情篇。哎，草变装作创设，怎么就买不到这 OK 高钙牛奶呢？孩子，你买回来啦。妈，我回来了。哎呦哎呦，哎妈，怎么了？医生说只要我坚持喝下去那个高钙 OK 高钙牛奶，我这个骨质疏松症还是有希望治好的。喂，是 OK 高钙牛奶经过重补啊？come on come on。 哇，哦，奶牛，这个是我就不过是想挤掉你的奶吗？挤我的奶？你还小，我是公牛啊，我有牛奶呢。哎，你是公牛啊？哈哈，这个可爱的宝宝居然找了个公牛来挤奶，真是太笨了。啊，我太棒了。看你的打扮，你不是我们的荷兰的吗？我是从中国来的，我要来找你们荷兰的 OK 高钙牛奶。你怎么跑到这儿？中国不是有了吗？都买光了，但是我妈妈得了严重的骨质疏松症，必须吃这种高钙的牛奶。我决定帮助你。哎，是吗？谢谢谢谢。不过你不是公牛吗？我是公牛，我的老婆是母牛，哪有牛奶啊？哎，谢谢谢谢。妈，老婆，老婆，你又在是不是被大天的嫩草呀？真伟大。哎，这是谁呀？他是从中国来的。他是来找我一点牛奶，去治他妈妈的病。啊，真可怜的孩子，我们帮帮他吧。哎，老婆，你真好。哎呀，妈妈，我找到了，我可以加上牛奶。哎，
OK 牌高钙牛奶，好牛好奶。好了，今天获得冠军的就是 X 三队，恭喜！接受我们的奖杯。好，恭喜 X 三队获得2002年 OK 上海欢乐对抗赛的优胜奖，恭喜你们！观众朋友们，我们欢乐对抗赛的第二场比赛呢就到这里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好，也要感谢我们六位外国朋友在这里有非常精彩的表现。另外呢，我们要感谢上海信达智怡有限公司的朋友们陪伴着我们度过了欢乐的时光。哎，那我们下个星期四第三场比赛再见。一起欢唱，风在上海，上海市外国留学生看上海汉语演讲比赛颁奖晚会。各位尊敬的领导，各位来宾，来自各国的留学生朋友们，现场的来宾和观众，电视机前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今天晚上我们的中外来宾是欢聚一堂，我们是在东方电视台的大演播厅隆重举行上海市外国留学生看上海演讲比赛的颁奖典礼。我是刘冰。大家好，我是贝切妮。我们今天晚上的外国留学生看上海汉语演讲比赛的颁奖晚会是由上海市教委、上海市外办、上海市出入境管理局主办，由上海文广新闻传媒集团、上海市高校留学生教育研究会承办，由中国对外汉语教学协会华东分会协办的。我是来自美国的留学生华先锋。通过这一次的外国留学生看上海汉语演讲比赛，让我们外国留学生更好地了解上海，认识上海，从而更加喜欢上海。我来自哈萨克斯坦的外国留学生，叫艾列霞。外国留学生朋友呢，经过了激烈的初赛、复赛和决赛，我们将在今天晚上为大家揭晓17名优胜奖的获得者，11名三等奖、5名二等奖和3名一等奖的获得者。那本次活动也得到了中国四达经济合作公司上海分公司的大力支持，在此也向他们表示衷心的感谢。今晚大家还将欣赏到丰富多彩的文体表演，所有的节目都出自我们大学校园，都是由中外大学生自己表演的。首先请大家欣赏来自上海体育学院的朋友来表演的《东方拳》。夜上海，夜上海，你是个不夜城，花灯起，车声响，歌舞升平。我们要到哪里去，要到哪里去呀。听说在遥远的地方有一个民族叫上海。 Really? Let's go shopping、其中的一位获奖选手，我们要请出获得三等奖的来自上海东华大学的尼日尔留学生阿巴西，带来一首汉语演讲，叫做我在上海的网络生活。有请阿巴西。我今天演讲的题目跟科技关系非常密切，叫上海的网络生活。如今科技飞速发展，人们的生活越来越离不开网络，离不开 internet 了。我的学校东华大学给每位留学生的房间都安装了高速的宽带，可以很方便的浏览各种网站。而且大家都知道我们留学生就是常常想家，哎，这个问题都搞定了，你装上那个摄像头啊，你就可以跟家人面对面的视频聊天。哎，正好你再不用担心那个长途电话费啊，这个太贵啊。哎，
我们留学生也是非常喜欢夜，网上的音乐资源非常丰富，你可以找到许多许多好听的中国歌曲。我还是这样，给大家听吧，选那个《亲爱的爸爸妈妈》，你们好吗？我现在上海，挺好的。爸爸妈妈不要太牵挂。哎，我还要说啊，互联网的另一大好处就是网上购物。我常常去易趣网买生活用品，去当当网买书和碟片。哎，这些网站全都提供送货上门服务，真是非常好，一切尽在掌握。我在上海的网络上好，让我爱上了电脑。我最近就是准备为2010年上海世博会设计一个双语主页，这样远在尼日尔家乡的人民也可以了解上海这座城市给世界带来的惊喜做出的贡献。谢谢。今天晚上七色的服饰潮流也奔涌到我们的台上，欢迎东华大学的同学们进行服饰表演。留学生看上海汉语演讲比赛二等奖的获得者是，欢迎继续收看我们的 OK 新天地，这里是 OK 大话王。今天呢又是很多亲朋好友来到了现场。体育名嘴娄艺晨和滑稽新星纪一彪将首次公开自己与母亲的亲情故事，外国嘉宾既有老朋友韩国的林东兴、尼日尔的阿巴西和美国小号手魏明，更首次力邀印度与西班牙美女加盟，与您分享世界各国形形色色的母亲节。想起有妈妈好，同志们，你知道五月份已经到了，我估计每个好孩子就跟我一样，就特别想你妈妈。知不知道在五月份有什么特别的节日？劳动节呀、啊。有一个劳动节，还有什么节？青年节。什么？五四青年节。还有什么节儿？还有母亲节。哦，劳动节、艺术节。我把这个话给你妈妈。母亲节。哦，对对。母亲劳动节呀、啊。还有吗？不知道吗？5月8号，母亲节。
你是今天最聪明的女儿，你有什么特别的计划让你妈妈开心？买样礼物送给妈妈咯。什么样的礼物给她？秘密。帮她多做做家务呀。我想送一束花给我妈妈。她想怎么过就怎么过呗。哎呦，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今天的调查真的让我有一点难过，因为好像太多的小孩子他们已经把这个节日忘了，他们不知道他们应该最小最小每一年 有一天他们应该非常让他们的妈妈知道他们感谢他们，让他们知道他们爱他。一标选择的是 C, 是 C 为什么？因为我父母和我没有住在一起的，所以呢他如果有这样的机会的话，首先我想父母岁数也上去的话，我担心的是他们的身体，所以有机会的话应该要带他们到医院去检查一下。这很实际的一个。对，那我看孟秋林在不住的点头同意他的观点，对不对？因为我妈妈经常生病啊，所以做一个彻底的检查也是蛮重要的。对，尤其是旅游回来累了之后去医院做一次全面检查。阿巴西最后一个。C， 对，我还是选 C 啊。然后我来做一个科学分析啊。先要说，那你先看一下 A， 我为什么不选择 A 啊？因为这个是我在我国家看过很多女人也是不会读还有写。就是换句话说就是对啊，不认识字。对，到现在就是我们国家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啊。哎，而且我的父母也妈妈也不认字，对，他就是看不懂那为什么送花啊？鲜花也不行。为什么？为什么？因为有一次我记得我们在那个看电视，然后有一个小伙子，然后他就是拿花然后给一个女孩子，我们都知道，对，这表示什么？但是我的妈妈就说，哎，他怎么拿花给他？花干嘛？花不是给动物吃吧？花是给动物吃的。在你们那里，花都是给动物的吗？所以在这边有一个那个文化差异，文化差异。哦，那换句话说，去尼日尔，我千万不能把花送给别人。对，给他花，他就可能以为我就是看不起他。你骂我啊？哎呀，天哪！哎，奇怪哦。对，一好吗？让母亲休息啊，哈，那多方便啊！对对对对，这就是这个文化的问题。为什么？有一天我发现我的妈妈在做家务，啊，这个不对，这个妈妈应该帮助啊。让我来，我开始那个洗碗。她说：“哎，你干嘛？”妈妈问你干嘛？哎，对对对，我说啊，我就是在洗碗。洗碗啊、她说：“哎，不行啊，别人如果看见你这样，这个不行啊。你可能还不会找到一个女孩子跟她结婚，在那边男生不能做家务，对，因为他们可能就是会觉得你这个人是一种那个变态啊。在那边就没有男人做家务的吗？对，一般男人都不做家务。哎，这个我们都去尼日尔生活，多棒啊！我就知道你会说这个话。他不想做家务的事情，借口，这是借口，这个是最直接的借口。然后选择一个 C 啊，我觉得我的母亲的那个身体还是很好，但是我有点担心，因为有时候。一些人如果不经常生病，如果一次生病会生大病，哎，对吧？同意。而且对我将来希望为母亲做一些很多东西，所以我希望她的那个生活更长。我真的是很爱我的母亲。